不乐意啊，他脸上不乐意。当然马王爷可以来波绕后啊，干他，怎么不尝试一下呢？啊，生气，哎呀，完了 ，BBQ 啦！nice， 阿维亚打的还不错，第一把啊，第一把有点生疏了，生疏了，生疏了。他没闪了，兄弟们，我只能说他没闪，多多说不了啊。痛啊！这双辣椒的。咱们就一点，等死啊！是不是在等死吗？那晃啥呢？啊？是在等死吗？啊？哎，怎么不来了？怎么来看看手气。
Q 的伤害那么低。完了呀，感觉今天可能掉王者啊，兄弟们。跑也跑不了了，反正杀吧。你能跑吗？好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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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跑。这两天感觉，说实话，上分不是很顺啊。这两天上分遇到了一些的阻碍。自从上到快800点的时候啊，就上分速度就停滞住了啊。有一点的不开心，这边补刀不如赏金了，我操。鲁登陆，我操，他好肥啊！他300好肥啊！真的是武艺高强哎！我操！这一闪空了，好难受啊！这一闪空的好难受啊！刚进位地只有去上路啊，因为甚至刚才是没有 TP 的。
他一他二下来了，那最后他去上路把线补一下，发现线就亏炸了啊。我需要那两个人头啊，补充一下经济啊，经济有点差啊，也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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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了。飞破奶奶的果然突袭，我操，这边啊恐惧吧，带走，漂亮的贝贝，没出风吗，我可惜，好马好马啊，我不会被穿上二次吧，我操，我走走走，哦穿上开挂了，这下子应该漂亮的贝贝，这波打得好啊，这波打得非常好，这波打得好哇，兄弟们打得好，这波打得好，这波给力啊，这波给力，虽然不知道怎么打的，但是给力啊，算了吧，两把。给我死啊！啊！哎呦我操，我操，我操，加油啊兄弟们，这把我们目前的打野非常 nice 啊，下路也不错，我中路的话前期出了一点瑕疵，但是我后面会弥补的，我刚刚夸你，你怎么就嘎了呢，兄弟？这在脸上过来的，你有双招还能死啊？天哪 ，amazing， impossible， unbelievable， information。这死的，我说实话，辜负了 我对你的期望啊。
哎，这波有点太牵强了啊。我来了，兄弟，来了，老弟，来了，老弟，给我吃给吗？哎呀！哎，这波人马二晚点开就好了，他那个剩点大招，他直接往前冲就好了，留大招啊。对面没进化的，他的二开的完全是为了近身别人啊，开的就很挫，没有用，你知道吧？他不该这么开二，他二就直接不开，往脸上走就可以了。谁敢碰他？这波人马二开的问题很大啊！我要把炮火连在他们身上。不是我说你们啊，兄弟，你们这莫名其妙的，我又没二，你就开起来了。这波圣也没二，我也没二，你们就开起来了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搞不懂哎。哎，这我打的保守了一点，打到，快！全残了，快！他拿小龙去了，打老庄，他不敢打。他延续打小龙去了，我可以打呀，延续在小龙，这不直接开就行了呀，我感觉。哎，这我队友有点怂，延续去小龙去了呀，这不五打三直接干他们，双杯。回来！有些人，回来了！我还刚想说他不回来了啊，不回来我们就不追了啊。你对我爱答不理啊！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。所以刚刚去追这个小兵啊，大家有没有悟出一个道理？就是当你穷追不舍的时候，他不搭理你；当你把他冷落的时候，哎，他回头了。啊，谈恋爱也是一样的啊，不能当舔狗，兄弟们。舔狗一无所有啊。
在线啊！你不在线，我在线嘞。这样硬耗有什么意思啊？张一号怎么可能开得了？开不了的。我对我有兄弟吗？没有兄弟，得带线啊！我该早点去带线。虽然说没有大龙 buff， 但是对面这种阵容，船长加上那个岩穴，我们想杀人太难了，想推进也太难了。漂亮啊！我操，这波给力给力给力，跑，给老子跑！螳螂捕蝉，三跪在后，你也别想跑。啊，我跑，敌追我跑，敌追我跑，你好想杀我那个猪逼啊！不存在的。哎呦，闪现，但我没货，我操！一身武艺，我跟你说啊。他是六百块啊！哎，这我就吃了，我操！敢听我，还有泪看小屁股。哦，梅林装备瞬间起来了，我操！瞬间就起来了，真的，很瞬间的事情。我们是拿到就给这个那个谁吧 ，AD 吧，别管我了啊！哎呦我操！啊，好帅啊，这个男的，漂亮，跑起来，跑跑起来，让子弹再飞一点，嗯。大龙大龙，往哪跑呢嘛？这波团开怎么样，兄弟们？
我落到了一个别人都不会知道我的位置啊。卡牌是英雄，就是要扑朔迷离啊，隐藏自己，运筹帷幄，决胜于千里之外。刁钻啊，智慧。我没给杀了小兔子。开心车，你不就等死吗你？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啊！看我的移动速度，兄弟们，488啊！太可惜了，把这塔给推了，塔推了，游戏结束了。哇塞，硬爆塔，好恶心，好恶心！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你要不走就把塔给换了，行吗？nice， 跑起来！哎，这一旦跑起来就天下无敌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真该走，真走，真走。快走，我。这个人马的头像改的真的是一言难尽啊，改的就跟那种那个什么鱼，有一种鱼吃人鱼似的啊，好丑好丑，长得都不像个马，以前那个还酷一点。可惜有个门牙没推掉啊，这门牙推掉的话游戏就结束了。他可能在里面透析，看到没有？
没事，我去试过，果子多。 老来这一手是吧？我好阴啊，这船长好阴。其实对面这种也挺好的啊，但对面已经输了气势了，已经。就是我，但我觉得，你看，你们仔细看啊，我觉得对面的这个阵容啊，也挺好的。